蝶恋花，京口得香书，宋·苏轼。雨后春荣清更丽，只有离人忧恨终难洗。北固山前三面水，碧琼疏拥青罗髻。一纸香书来万里，问我何年真个成归迹。回首送春盼一醉，东风吹破千行泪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雨后春天的景色更加清脆美丽，只有那远离故乡的人，深沉的仇恨总是洗不去。北固山下三面都是水，弧形的江面仿佛是碧玉梳子，苍翠的山峰好像是美人的发髻。万里外的家乡来了一封信，问我哪年真的能回去。我只有回头拼命喝酒送春归去，春风倒还多情，抹去我的千行泪滴。